3, 2, 1, 0. 这是1945年首枚原子弹受此试爆成功的真实影像。根据其试爆数据，美军对日本启动了小男孩轰炸任务，为防地面引爆核弹，并未在基地组装。载机埃诺拉盖伊号仅缩减2.7吨重量，但算上近5吨的核弹和3.2万升燃油，仍严重超载，只能升空后再完成核心装配。8月6日凌晨1点37分，3架气象侦察机先行出发。作战机组于2点45分升空，帕森斯上校在空中完成核弹装配。清晨7点25分，气象情报确认广岛为最佳打击目标。8点整，轰炸机进入广岛空域，防空警报随即响起，但日本市民早已习惯美军飞机，丝毫不知灾难已然降临。